你有没有念佛功夫？这个问题应该困扰过很多念佛人，但你知道什么是念佛功夫吗？哦不，应该先这么问：念佛究竟需不需要功夫？只要念就可以了吗？没有功夫能够得到利益吗？到底什么是念佛功夫？我又要怎么获得呢？念佛人老 K， 以前老 K 常常听到这个你念佛究竟有没有功夫然后就是老法师神秘的笑着比老 K 现在这个笑容神秘多了嘛直到现在很多人可能还搞不懂究竟什么叫做念佛功夫难道就是说那种一炷香妄念只能出来一两个，那个才叫功夫吗？别急先告诉你不是今天老 K 想要用这支片来帮大家拆解这个让我们苦恼已久的悬案念佛功夫到底是什么？我们专修念佛的人到底怎么样念佛才叫有功夫或者是念佛根本不需要功夫也可以得到利益并且往生呢？如果你也是一个担心自己念佛能不能得到利益的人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影片。前几天老 K 看到两位莲友的对话，原文如下，我这边就挑重点来念。像是厉害的师父念阿弥陀佛可以治病，我们自己念阿弥陀佛却没有治病的效果。基于这个因素我认为技术派的量到某一个程度以后会比随念派更好，但不能说技术派每天只念5000，随念派随随便便念个3万，那当然不能比。这个留言应该是老 K 探讨到这个你是技术派还是随念派那支影片下面的留言。在这边老 K 先称赞这位朋友能够相续念佛当然是一件好事这个部分老 K 先肯定这位莲友，然后同时我要先跟这位莲友道歉一下，当下其实我直接反对他说念佛需要功夫可能说的比较急那个时候提到一个公案就是当年善导大师口称弥陀的时候嘴巴会放出金光因此被称为光明和尚我大致的论点是其实每个人念佛嘴巴都会放出金光只是大家看不到而已，因为称念南无阿弥陀佛这个是实相功德。但后来我意识到自己回答的不是很完整其实严格来说念佛功夫这件事要好好说明一下才行。我们每天一声声的南无阿弥陀佛就佛号本身来看其实没有厉不厉害的差异绝不是大师念出来可以超度亡魂而我们念出来连这个小虫子都没办法得到利益有些人可能会问不是老 K 我以前就听说有一些大前辈他们楞严经持了几十年连鬼神都跑来求他们超度。我知道其实这就恰恰说明了南无阿弥陀佛的特别之处，因为这句佛号不同于其他的经咒，是靠他力靠佛力加持的你看看有很多人吃斋持戒修行了10几年所以他持咒有了一定的功夫这个鬼神都跑来求他超度那是因为他们靠自力修为或许有加上累世的福德善根所以他们才有机缘用经咒来帮助别人，但也绝非人人都可以的。这个南无阿弥陀佛可就不一样这句佛号不是靠自力而是靠佛力所以除非你修到大阿罗汉大菩萨那种可以入定的境界否则你念10年20年的老前辈临终才皈依念不到几十声的这种人都是靠佛力他力来加持的说得更简单一点南无阿弥陀佛这句名号是有人把功德修好已经放在那边等我们你只要称念愿意成佛愿力，那么这个功德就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概念你看就很像插头充电一样我们手机没电的时候插在这个插座上面充电你根本不用担心电力公司的电被你用光但如果我们用的是携带式行动电源那情况就不一样了
你等一下可能就要担心了，自己电力还够不够用啊？这就好像你的福报、功德有没有修够的概念啊？有修够才代表你有功夫嘛。但是我们这种插座来充电的，根本不用管自己有没有功夫嘛。因为我们这个法门是一位累劫修行誓愿救度十方众生，并且具体发出48大愿，具体到连修行的方法都跟你讲得透透彻彻的人来背书的。你看过去释迦牟尼佛世尊说了这么多经典你去找找看应该没有比说阿弥陀佛更具体的经典。而我们要知道每个经咒当我们念出来的时候当初发大愿的佛菩萨都会出来加持我们你念地藏经地藏菩萨就会加持你甚至念到清净了以后帮地藏菩萨护法，这些天人也会出来帮我们护法念这个普门品6字大明咒般若心经观世音菩萨都会出来加持我们问题就是出在这些经咒都是要看你的修行，看清净心这个修行功夫的条件还不太一样唯有这个南无阿弥陀佛最简单其实它就是看3个条件而已第一有没有怀疑这个功德怀疑没有西方极乐世界嘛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可以。第二有没有放下其他的杂修，专修念佛。第三有没有半途而废修一修就不想修了嘛，就是没有信心不愿意去如果以上这3个条件都没有的话，那称名念佛就是万修万人去的法门OK 你今天不是要说念佛功夫其实我刚刚已经说完了。对，其实所谓的念佛功夫根本不是在说你念佛的时候有没有妄念也不是说你有没有像老和尚那样念个10几20年也不是说你有没有清净心其实就是在说你愿不愿意放下这个夹杂之心而已所以大家可以看嘛，从以前到现在这个他宗别派对净土中的一些令人误解的解释，就是在说这件事情而已大家把这些解释套进来再对比这个善导大师当年说的主张其实就是在讲这件事情而已有没有听过祖师说念不依不生净土？什么叫做把念归依呢？其实这个就是叫你专心让阿弥陀佛加持你的意思嘛。那怎么做到专心让弥陀加持呢？那还不简单你就把以前修的地藏经、楞严咒、心经、普门品这些全部放下从此我们就专念南无阿弥陀佛这就是专心让阿弥陀佛加持这不是老 K 瞎掰的吧？我这样一路走来介绍多少祖师大德背书过了什么叫做念要依其实就是在说一句专而已这绝不是叫你24小时念到这个妄念不起才叫皈依绝不是这样善导大师不是说过教念弥陀专复专就是在跟你讲专念弥陀其他的都不要给我弥陀，其余免谈的概念再来我们看一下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里面有说过都摄6根，净念相继这个净念是什么就是皈依阿弥陀佛的这一念然后这个净念相继其实说的就是我们念佛要续念不断的意思嘛。你们有没有发觉这用古代文言文这样讲出来就好像比较困难我们不要说古代老 K 再举一个近代一点的例子海贤老和尚他有没有说过天下无难事只怕心不专要我们做到专心这是什么意思他不是念佛90几载来示范了吗？就一生南无阿弥陀佛念到底海贤老和尚没有学经也不会入定没有像虚云老和尚那样就一生南无阿弥陀佛而已你们大家看看他在往生的时候那个瑞相现在他的这个金身还在南洋来佛寺供着嘛不要说出家人好了，我们身边的这个老阿公老阿嬷没有念过书的那种每天就拿着一串念珠的你不管跟他说什么他都回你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嘛有的还谦虚说自己老眼昏花没有办法读经或者甚至从小念书少看不懂字不也是靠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往生为什么呢就是不夹杂嘛
我们在说什么功夫的，有没有看到啊？人家这个才叫真功夫啊！难吗？不难啊，人人都可以做到嘛，看你要不要而已啊！很多师兄姐念佛的时候常常会说我业障很重啊，这个佛我都念不下去都念不专心你们常常去听法师讲经的人有没有听过法师说过如果我们从现在开始每天念10万声以上的佛号尽此一生天天念佛假设你现在40岁好了，你可以活到80岁，换算成天数大概是14610天这每天我们算10万声佛号好了，也就是说你的佛号大概可以念到14亿6000多万声嘛。这生生都消80亿劫生死重罪但是即便如此还是消不完我们的业障。菩萨都说过嘛，如果我们的业障有形体的话，那整个须弥山都装不下对吧？你们大家有没有听过这种说法更何况我们现在念佛还断断续续的，还边念边滑手机所以阿弥陀佛根本不是看你业障重不重绝不是因为我们业障重所以我们念佛就没效有人会说我那个邻居天天跑道场天天全台法会跑透透他的业障一定比我轻我这个都没有跑法会了，我连家住板桥这个板桥念佛会就在隔壁而已居然我也懒得去我这个业障应该比较重所以我念佛没效会不会这样想绝不是这样这个念佛有没有功夫和业障完全没有关系就只是要看你愿不愿意放下其他的经咒专修念佛而已你们再看其他的他宗别派也会念佛嘛，但是很多都是把这个念佛当作是一个修行方法，甚至以入定为目标大家以前有没有听过事一心不乱，讲的就是在事项上入定理一心不乱那就更进阶啦，要求我们在生活作息中都要做到这个念而无念，无念而念不用去尝试这个是天台宗和禅宗的说法但是你们看看这个等觉菩萨文殊师利普贤菩萨，就连他们往生也是靠佛力加持普贤行愿品中有说到愿我临欲命终时，除尽一切诸障碍，面见彼佛阿弥陀，即得往生安乐刹连他们往生都是靠佛力加持专念南无阿弥陀佛我们这种肉体凡胎岂有先修成事一心理一心，然后还能修成功的道理我看事一心没修成这个财一心色一心道是先修成的嘛所以说你如果不专修念佛还要加这个经那个咒那就可惜了这个念佛的功德和效力可能就没有这么明显了嘛当然我知道有一些念了10几年的老前辈听到这边可能会有点不开心但真的这可是跟你们的往生大事有关系所以老 K 在这边还是得说诚实语这个老 K 被骂到臭也没关系真的话还是得说如果可以让你们因此考虑专修善导大师的这个专修念佛的主张这才是真正对你们有利嘛我被骂没关系天天都在被骂，以后你们去西方看到我应该就不会骂我了吧还是会继续骂。本来要去兜率天内院结果被你骗来极乐世界应该不会这么傻吧到时候你只要莲花一座这样子一飞就可以跑去找阿逸多了，干嘛还要骂完我才发现自己其实可以去呢再来老 K 想要解释一个重要的误区就是很多人看到这个观经下品下生都会嫌弃嘛这个下品下生是一辈子做坏事的大恶人杀人放火那种临终10念勉强往生的我这种念10几20年的人呢，一天我还念了好几万声你叫我跟他们一起下品下生我少说也要混个中品中生才行我才不屑去这个下品莲花池跟这些人为伍会不会这样想净宗法师有说过这种人犯了2个毛病第一个是傲慢，第二是分别你们看
这个天天啊在烂泥中打滚啊，天天造恶，而且没有办法停止造恶的罪业凡夫啊，居然还嫌弃人家西方极乐世界不退转的菩萨啊！这个念了几年啊，就觉得自己好棒棒啊！我就是比你们这些下品下生的更厉害，因为我靠智力啊，每天念好几万声嘛。哎，是这样吗？啊，难怪你被师父说傲慢啊！大家是不是忘记一件事啊？我们都说了，往生全靠佛力啊！啊，这个就像啊，我老 K 刚刚说的嘛，插头插到插座啊，我们才能用电器啊。电哪来的呢？插座供应的嘛，借来的啊。换句话说啊，我们今生今世啊，会碰到念佛法门，看到这个称名念佛，你会觉得感动，感动到一天好几万声啊！这样子一念就是几十年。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啊，都是生生世世啊，弥陀在引导我们，全都是靠佛力加持的嘛。啊，只是这个隔音之谜啊，让我们不记得而已。所以啊，发现自己的毛病没有啊？你现在居然把这个佛力加持啊，当做自己的智力修行，好棒棒啊！我念了那么久啊，我一定比这个阿舍世王啊那种杀父杀母的还厉害得多了嘛，是吧？人家下品下生啊，你还要搞一个中品中生啊，不屑跟人家为伍啊！所以啊，这个都借佛力的啊，这有什么好比的？这个善导大师都说过了嘛，本愿称名，凡夫入报，还入报啊，入报。这个入什么报啊？以前有一位老法师曾经说过，只是专业术语太多，我们都听不懂。一下又是原教出注，一下又是法身大士其实这边说简单一点就是归类于这个不退转菩萨的报土你看别人真进进退退的，修行要无量劫，而这个升到报土的菩萨，从此之后就不退转这个不退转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好处就在跟你说嘛。从此之后不再堕入三恶道无量寿经里面大家有读过除非你自己想要发愿去三恶道度众生否则这个三恶道连选择的机会都没有所以根本没有什么下品下生去凡圣同居土中品还去什么方便有余土只有上品才能到十报庄严土这个四土的说法其实是天台宗说的不是我们净土中的东西这个有机会老 K 再跟大家好好解释这边我要表达的就是这个报土就是菩萨的报土你只要进去就不退转了你下品去也是报土你中品去也是报土没有分别我现在说这个其实就是善导大师一脉相承以来的说法其实关于这个你们如果要知道详情净土教团的法师们其实都说的还蛮清楚的另外你们看为什么人家说这个观经的下品下生章这么重要因为你们想想本来你要堕入阿鼻地狱的人现在因为你念佛十声成佛愿力，得到佛的加持你因此马上进入菩萨的报土从此变成不退转的菩萨其他的法门有这种事情吗？这个等于是一跳跳20几级所以我们这个才叫横超三界嘛。好，我们今天花了比较多时间我们也整理出很多重要的概念嘛，在这边帮大家整理一下所谓念佛功夫深浅指的是你有没有专修念佛还是仍有其他的夹杂。如果你是一位老实专修念佛的人你就可以称为是一个有功夫的人嘛反之如果你还半信半疑你就是一个功夫还不到家的人老 K 其实自己也是这样过来的所以我深知这个道理以前杂修的时候越修越不安你们有没有这样念佛会念到自己起疑心但是现在专修了以后这个疑心全无我可以大家一定也可以。希望今天的分享有帮助到大家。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麻烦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我们下期再见。南无阿弥陀佛。